家好，欢迎来到大叔散策 Project。 今天带大家到高雄市小港区高雄市立社会教育馆举办的 WinStage 永吉动漫游戏创作展逛逛。 WinStage 永吉动漫游戏创作展，简称为 WS 动漫展或 WS，为台湾南部限定的综合型动漫同人展售活动，一年之中的春季、暑假与冬季时各举办一场，每年共举办三场活动。首届活动于西元2006年11月25、26日在高雄应用科技大学（今高雄科技大学建工校区）举办，于第五届起改在左营区三明家商举办，直至第十届起，移师至捷运师甲站旁的劳工娱乐中心，即起同好称为劳工厂。唯独于第十九届活动，因受台南市政府邀请，配合台南书展活动，特将活动地点迁移至台南市仁德区南纺会展中心举办，是唯一一届不在高雄举办的活动。由于该处地点过于遥远偏僻，虽有书展接驳车可搭乘至会场，但仍招致许多动漫爱好者抱怨。第二十届起，因场地与人潮问题，将会场迁移至小港社教馆。其中于第20至22届活动，因人潮过多，使得主办单位将其活动地点再转移至高雄国际会议中心。后来因主办团队无法负荷高额场地租金，自第30届起，将活动场地再移回到小港社教馆举办。西元2014年3月9日第23届于高雄市国际会议中心举办之活动，适逢县市长选举投票日，导致部分社团无法前来会场，而活动会场后方因紧邻盐城区府北里投开票所及高雄市音乐馆，甚至有投票者差点误闯活动会场之情形。西元2017年起，主办单位与高雄捷运公司合作，举办下列高捷动漫季系列活动，而 WS 为其中之一。除 WS 场次于小港社教馆举办外，其余下列高捷系列活动均于沿线指定捷运站内举办。西元2017年7月15日及西元2018年7月14日位于小港社教馆活动结束后，现场部分 coser 紧接着参与下列高捷系列之 cosplay 大游行活动，成群 coser 穿着角色服装，由高捷人员带领从小港站搭乘捷运至草衙站，继续参与晚上于大鲁阁草衙道举办之星光动漫演唱会。西元2016年3月05、06日曾经于台北市台大体育馆举办过 WSTP 台北场活动。西元2020年2月29、3月1日举办之第41届活动，因受新型冠状病毒疫情影响而延后至4月04、05日，而后于3月5日活动主办单位宣布再度延期至7月11、12日。主办单位于西元2021年1月20日宣布，由于受新冠肺炎疫情加剧，亦配合高雄市政府防疫政策，因此原定于2021年2月20、21日举办之第43届活动延期举行，而后于4月16日时宣布第43届将于8月07、08日举办。后续因肺炎疫情仍未能够趋缓，主办单位遂于7月6日宣布暂时停办43届活动。现在就让我们跟着镜头的移动一起散步吧。
聊天要领出课程。哦，有啊，他刚刚。不要穿那种痛。最近什么都可以穿，穿最痛。
换你了。谢谢你，长高真的。